亲爱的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好奇 Big， 我是李小波。在以前呢，看这个电视剧里边，总有一位大侠拿出火折子，吹了一下，然后把什么蜡烛，然后火药之类的点燃。然后呢，我对这个火折子就比较感兴趣。今天呢，在拼夕夕上逛的时候，发现了一款电子版的火折子。难道是科学发达了，这火折子都升级成电子款了吗？然后我就买了回来看一下。一目了然，一根充电线，然后这个就是火折子。再打开这个包装，这个产品名称叫电子点烟器，它上面写的是火折子。超级短的充电线，这外观非常有质感啊。这应该是塑料的外观，据说吹一口气就能发热。哦，神奇的一幕真的出现了！我再吹一口气，这就点燃了。这个真的很神奇，跟那个电视剧中的火折子差不多，只是这个是电子款的。